设计图宏大的像是重庆版的富春山居图，建了23年还是个荒岛，据说前后花了280亿元。广阳岛在重庆市民的心里啊，一直就是一块烂掉的膏药，没用，花钱还碍眼。4月23日，重庆之前的政法委书记陆克华被双开的消息一出啊，当地建筑圈就有人又把广阳岛的事儿翻出来，说这个陆克华和这个烂掉的大项目有密切的关系。这个广阳岛离重庆市中心有10多公里，是个长江上的江心岛，原本是想照着美国纽约的长岛居住区建一个重庆自己的高档生活区，把高端居住、商业、文化娱乐、体育休闲、高档酒店、会议都放到一块儿，美其名曰长江风景眼、重庆生态岛。2002年就已经专门给它成立了个广阳岛管委会，但是折腾了23年啊，现在就是一片荒地，只建成了个会议中心和零散几个小设施，人造草的足球场大门紧锁，塑料围栏扔的到处都是，井盖也不盖，扔在井口一边，就是这样的状态。据说每年的维护费就有2亿元，甚至呢，就这么烂尾的荒岛，市民想要上岛还得提前7天预约，等到有资格上岛了，还不能骑自己的自行车，只能去租岛上30到60块钱1小时的自行车在岛上逛，这也不是抢钱吗？这个岛能不能建完都是个问题，就更别说环岛渔民了，肯定是不可能了。这就是拿着人民的钱造了个烂尾项目，花了上百亿砸手里了，相关的官员啊，一个也逃不了。前边提到的这个重庆市副市长、重庆市政法委书记陆克华就被业内人士爆出来和这个项目密切相关。但就是这280亿的广阳岛，在这位陆书记眼里可能都不算是个啥事儿。他还被质疑，重庆每年有3600亿元的政府工程建设项目都被他内定了。中纪委通报的内容里就提到了一句，陆克华和商人勾结，搞权钱交易，利用职务便利在工程承揽、企业经营、项目审批等方面牟利，非法收受巨额财物。而这些呢，也只是他违纪违法行为的小小一角。陆克华的出身啊，可是非常不错的。1982年去华中农业大学读经济学，86年就去读研了。80年代能读研绝对不是一般家庭，学历高，起点就高。他89年才开始工作，96年就当上正处了，晋升飞快，但飞得越高就越容易摔得更惨。看看这个结局，政府的建设项目啊，一般都是肥差，容易出一些手脚不干净的人，给官员上供的，利用公权力谋私的，蛇鼠一窝，沆瀣一气。那你看啊，当年在山西大同当市长的耿彦波，08到13年在任期间，拆迁、整顿垃圾工程，发展文旅行业，会亲自去工地监工，会警告那些不作为的工作人员，你不如直接辞职算了，会精准的发现大同缺一张历史文化的名片。你看看现在有谁不知道大同地上文物多啊？什么云冈石窟、悬空寺、九龙壁，人是花真钱干真事儿，实打实的发展当地的经济，给人民谋福利去的。他离任那天，大同人民自发送行，好多人跪在地上，耿彦波也是在车里哭的一把鼻涕一把泪儿。所以说啊，哪里是没有好官？人耿彦波也是做了这么多城市建设项目，城墙说修就修了，项目也动不动得花费上百亿元，人也没贪，也没公权私用，也没有受贿啊。他13年就离任，到现在已经10几年过去了，还是动不动就被翻出来挨一波夸。官儿当的好不好，人民心中自有一杆秤。